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BBD 解说三国杀。今天呢是，准备把那个八解说决赛一台戏的那个决赛奖品因为我是分4期就是视频做的嘛，然后就是我是这样，然后大家也都积极留言了，然后我是从这个4个那个视频先抽一个视频，然后再从这个视频底下的楼里抽一位观众，由于这个只给了我一个名额啊，所以我只能抽一个，这个我也没有办法。另外的话就是跟大家说一下，之前预赛中奖的3位观众，有2位观众已经联系我了，发给我地址还有电话什么的。然后还有一位观众叫三区逆天小马哥，你还没有联系我啊，你尽快联系我啊。包括这次我抽完决赛这个，在这个月不是这个这周的周末之前一定要给我啊，你如果不给不给我就过期了，就没有了。因为这个奖品不是我发，是就是这次举办活动的官方发。然后你如果说不，这个周末你们就是包括这次决赛还有那个预赛，有一位观众没有联系我，你们不联系我的话，这个奖品就作废了。就是到这周末，一定要尽快私信我。然后的话，咱们就抽一下吧，一共是4个视频，然后我也没有专门录视频，大家都反正踊跃留言了，还是那个，如果你刷楼超过3层就不算，2层的可以，3层就如果抽到你也不算啊，只有一位观众能中奖这次，奖品是一套三国杀珍藏版，还有一个三国杀 online 的年费会员，咱们先抽视频吧，看看是第几场，咱们开始啊。下，好像是有 bug，这怎么这么大数啊？咱们再重新啊，开始。第三，第三个视频。一二三，那就是从第三场这个里面抽啊。第三场的留言比较少啊，一共4页。接下来咱们继续抽，一共4页，30层。然后咱们开始抽啊，让它多抽一会儿。第二页的第28层，由于每页是三十层啊，所以咱们直接倒着数就可以了，不用，这是30、29、28。这位观众啊叫 DVL 史上，这位观众你尽快联系我啊，这个周末之前一定要联系我。如果不联系我，这个真的没法发了啊！因为是统一发放，就是所有8个解说都是下周统一发放。你如果不联系我，就没法发出去了。就是这样。然后也感谢大家的支持吧。以后就是尽可能的多举办一些活动，多给大家发放一些奖品。然后的话，以后呢，我也可以多组织一些，就是玩的比较好的选手，然后给大家打一打这些表演赛什么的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吧。咱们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